九妹一起来盘老麻雀。你看，那就是老麻雀的小窝，把它必须钓过瘾。要是能赢，把钓上来的所有鱼全拿回金华。帅哥，哎，没人啊，没人，咱们钓合适吗？怎么不合适？想钓几条就钓几条，钓的都在这。这个什么鱼啊？什么鱼？好大！不，这一口鱼汤，鲫鱼啊！这条鲫鱼我们把它带回金华。鲫鱼我还没有吃过。哇，真口！耶，这个是什么动作？先把它给晃晕吗？把它摇晕。这个应该能做一顿全鱼宴，炸的、蒸的、煮的、炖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哇！带回金华。等一下走的时候再拿走。你说我们这样子钓有没有问题？有点怕。然后你是用手的，对，看看老麻雀没人过来。我说咕咕咕咕咕，你就知道有人来了。我说哈哈哈哈哈，就没人了。那也不是整场都在哈哈哈哈。好的，上来，哇！啊！这！吓死我了！我以为真的老麻雀来了。有人在其实这也是学的还挺像的。哎呀，哇，这个好大！哇！大型鱼正口，你看看，正口的兄弟来了，1、2、3，哇！天！真漂亮！然后，天哪！哇，好大！哇，拉不住啊！有人在这里头来头去，丢这鱼嘞！你是谁呀？有人！帅哥，我等一下，别给我喊帅哥！帅哥，我是你的家家小表妹啊！哇！好大尾巴！有人！哎呀！他把我衣服穿上了，九妹。想要感受一下雀哥的味道。我天，男人味十足。那个这里不能钓路亚的噻。我路滑，雀哥，我不是三本沟。不是三本沟，也不是路亚的话，它得有个轮子在那放线，它怎么断得了呢？真的是。不是，那前2天都有人在你这里钓了，你不能偏心啊，雀哥。我上次我都说了，这上次不是我，是别那个是那个谁那个我把糖输给别人以后。那也是你的糖。我这好大条。钓了几条了嘛？我刚钓第1条。我信你个鬼！第1条。真的。喂，你们2个是假话，眼睛都不眨的。我们守了半天。我信你这个鬼！你小心啊，我一天到晚的进来。我发现你们2个真的是眼睛都眨下来，我乖呀！行了，搞这里啊，搞这里以后搞上来以后别玩了，这个不是你这个杆子又断不了耶！哇塞，这个路亚杆可以啊，挺漂亮啊！那必须的。我们科罗曼。科罗曼是啥意思吧？科罗曼，这个颜色挺漂亮，是吧？帅吧？你看这
掉这个行云的卡卡掉。这弧度还可以啊。这个硬度软硬度还行的，你看我还懂路亚吧，对吧？我知道这个叫什么调性呢？这个你M 印度印度噻，对吧？我吹牛，兄弟们，我告诉你，什么东西在这我一看我就知道，杆子可以，不错。好了，可以，别撒娇，我告诉你，现在我跟你百毒不侵。好了啊，不允许掉了啊！在这里搞个那个小郑走了，我们回去了。公司里面的话还有马上要直播，那边的话排品呢，听到没有？把个帽子给我就行，帽子给我放好了，走了，我们先走了。这个不允许再玩了，真的是，对吧？已经过了2条手影了噻。那个鱼把它养好了，给我把它放掉啊。行，消毒，好吧？就拿出来放掉。这个走了。走。回计划。